恩赐是你的礼物，你是世界的祝福。朋友平安，让我们陪你读圣经，一天一章，生命发光。今天来读创世纪第49章。雅各临终前对儿子们说的话，每一句都准确预言了他们后来的发展，像是便雅悯支派出了许多战场上的勇士，犹大支派则诞生了许多有名的君王，各个支派都将展现出自己珍贵且特别的恩赐哦。让我们一起来读创世纪第49章。创世纪第49章，雅各叫了他的儿子们来说，你们都来聚集，我好把你们日后必遇的事告诉你们。雅各的儿子们，你们要聚集而听，要听你们父亲以色列的话。吕便啊，你是我的长子，是我力量强壮的时候生的，本当大有尊荣，权力超重，但你放纵情欲，滚沸如水，必不得居首位，因为你上了你父亲的床，污秽了我的榻。西缅和利未是弟兄，他们的刀剑是残忍的器具。我的灵啊，不要与他们同谋，我的心啊，不要与他们联络，因为他们趁怒杀害人命，任意砍断牛腿大筋。他们的怒气暴烈可咒，他们的愤恨残忍可阻。我要使他们分居在雅各家里，散住在以色列地中。犹大啊，你弟兄们必赞美你，你手臂掐住仇敌的颈项，你父亲的儿子们必向你下拜。犹大是个小狮子，我儿啊，你抓了时便上去，你屈下身去，卧如公狮，蹲如母狮，谁敢惹你？龟必不离犹大，杖必不离他两脚之间，只等细罗来到，万民都必归顺。犹大把小驴拴在葡萄树上，把驴驹拴在美好的葡萄树上。他在葡萄酒中洗了衣服，在葡萄汁中洗了袍褂。他的眼睛必因酒红润，他的牙齿必因奶白亮。西布伦必住在海口，必成为停船的海口。他的境界必延到西顿。以撒家是个强壮的驴，卧在羊圈之中，他以安静为家，以肥地为美，便低肩背重，成为服苦的仆人。但必判断他的民，做以色列支派之一，但必做道上的蛇，路中的虺，咬伤马蹄，使骑马的坠落于后。耶和华啊，我向来等候你的救恩。加德必被敌军追逼，他却要追逼他们的脚跟。雅舍之地必出肥美的粮食，且出君王的美味。拿弗他利是被释放的母鹿，他出佳美的言语。约瑟是多结果子的树枝，是群旁多结果的枝子，他的枝条探出墙外。弓箭手将他苦害，向他射箭，逼迫他，但他的弓仍旧坚硬，他的手健壮敏捷。这是因以色列的牧者，以色列的磐石，就是雅各的大能者。你父亲的神必帮助你，那全能者必将天上所有的福，地里所藏的福，以及生产乳养的福都赐给你。你父亲所住的福胜过我祖先所住的福，如勇士的山岭，至极的边界。这些福必降在约瑟的头上，临到那与弟兄迥别之人的顶上。便雅悯是个思掠的狼，早晨要吃他所抓的，晚上要分他所夺的。这一切是以色列的十二支派，这也是他们的父亲对他们所说的话，为他们所祝的福，都是按着个人的福分为他们祝福。他又嘱咐他们说，我将要归到我列祖那里，你们要将我葬在赫人以弗伦田间的洞里，与我祖我父在一处。
就是在迦南地曼利前麦比拉田间的洞，那洞和田是亚伯拉罕向赫人以弗伦买来为业做坟地的。他们在那里葬了亚伯拉罕和他妻子萨拉，又在那里葬了以撒和他的妻子利百加，我也在那里葬了利亚。那块田和田间的洞原是向赫人买的。雅各嘱咐众子以毕，就把脚收在床上，气绝而死，归他列祖那里去了。雅各的儿子们每一个都有着不同的恩赐与祝福，而天父也用不同的方式来带领他们各自的脚步。亲爱的朋友，也许你会有亚瑟的恩赐，成为美食界的顶尖专家，或是有拿弗他利的恩赐，成为口才非常好的演说家，展现影响力。无论你的特质和恩赐是什么，相信你都是天父眼中珍贵且特别的。拿出自信，尽情发挥，你就是众人的祝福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亲爱的天父，求你帮助我能充分地发挥我的恩赐，成为别人的祝福，并且得着从你而来的喜乐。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祈求，阿们。祝福你使用神所赐的恩赐为主发光。陪你读圣经，我们明天见。耶稣爱你，我也爱你。